下一张。所以学校的总体规划，我觉得我们脑袋有时候没有一个总体规划观念。第一个讨论的是办学理念，我们安汉南老师讲得很清楚了，你不讨论这个，下来都是白谈的。你学校办成什么东西出来？下来现实的，外面的需求是什么？量的需求够不够？对品质要求是不是越来越高了？家长的要求是不是越来越挑剔了？啊，这个是外界。下来是我们的部分投入。人力资源、教学人员、管理人员怎么样？物力资源、校舍各种校舍，这是我们宽罗传统的优秀传统，这个应该是没问题啦，对不对？校地怎么样？13亩够不够？是不是买多几块地回来？以前我在开车的时候，我跟董事会讲，旁边那块地赶快买下来，填下来400人罢了。那个校地好像也是差不多10几亩地了，好像12亩地了。可是我跟董事会旁边赶快买下来，趁便宜赶快买，要等以后你的学校越来越大时候后悔。然后财力营运这个也是很现实的，发展经费可以筹款，通常不用去考虑，因为华社都会支持你。重点是你的维持费，这个你跟华社拿钱也讲不过去的哦，所以你这个要怎么去评估？所以这整个总体规划要这样子考量，这还是一个学校的总体规划。有了这个之后，我们才来去讨论校舍要怎么去建。我们一开始陷入细节了，讨论也陷入细节了，什么都陷入细节了，总体的没有考量。如果这样子办学校，坦白讲，我是很担心啊。小学校无所谓了，干揪嘛，要转就转，要走就走嘛，要停就停嘛，对不对？你大楼里啊，要撞车了啊，变不了，转过去了。你是大了要死哦，恐龙就这样子死掉了哦，懂吧？所以你这个总体规划能力就比小学校可以眼前的，不要能救我给转来转去吗？灵活了，这是它优势嘛。所以以前我办新闻的时候，我跟董事会讲，每个老师1台手提电脑，我看了多少做不到。对啊，我们小学校要跟人家比，就靠这种地方比嘛，对不对？20个老师，20台手提电脑要多少钱？对不对？找几个校友建一下就解决了。200个老师，200台手提电脑，哇，多少钱呢？3000，60万，哦，60万，我大概6万块就解决了。所以你想想，这个就是一个办学校的，我们常常一种。所以华教路在何方？最后对啊，就补充点，独中跟国中，我们一种错误观念。所以我这里提问一个问题，时间关系我也不展开讲哦，我让你们去想这些问题。以前有些独中真的是叫烂嘴学校了，不是国中是独中，哦，你应该很清楚哦。对，基隆波一带的情况都是这样子。啊，你们学校是吗？有一段时间是的啊，来。所以国中优势在哪里？在国中校长是主导人物，因为没有董事会，就算有董事会，他是公务员，所以他有很大权力。所以校长有理念、有能力、有魄力，学校一定带得起来。我见识过这种校长，他真的是厉害，没得比。所以国中烂通常是校长烂了，不是真的国中烂了，是校长烂。所以很多家长选学校看校长哦。所以以前我当开支校长的时候，我很痛苦的哦。派了很多华人去当国中校长的时候，我就很难收身了，因为他们觉得对华人校长有信心嘛，所以孩子全部送过去了，又不用钱，对不对？我请的全部都是有族校长啊，他们就跑过来了，是这样的，很现实的。而且还告诉你一点，国中校长的等级是跟地方教育局的局长等级是一样的。所以地方教育局，因为我出席过这种他们那种公共场合，小学校长运动会。小学校长在外面去吃茶点，我们中学校长跟教育局进做 VIP room， 吹冷气，慢慢聊，慢慢吃，那等级一样吗？所以不要小看，所以那些有名的国中校长跑到独中当校长啊，通常当不了多久了，因为位高权重，来到这个地方要听这个要听那个，哪里可以？以前在学校大权在握，我讲什么就是什么来了，是不是？所以有时候我们请校长要讲他有名请过来，要考虑是什么情况。很多学校就请那些华小校长啊，那个是比较可能符合董事会的要求了，因为他等级低。所以华小校长叫葫芦不萨，国中校长叫不可多，
对，小学校长叫 headmaster， 对，中学校长和 principal 不一样的，等级不一样的，而且还有个家教协会。如果这学校不够强的话，教育局也不敢随便派一个校长来的。还有第3个优势，经济负担小，这个是最大的优势。好，下一张，读中优势在哪里？我们对学生有选择权哦，这是国中的历史。国中为什么你说办得很弱？因为什么学生都不能拒绝，太烂了也不能拒绝，读中丢过来也不能拒绝。对，已经给我开除了，他还是要收的。所以那些那些国中的黄老师每次跟我吐口水，你们啊，读中啊，就是把这些就交给我们。对，我们比你们更辛苦。所以像这种，然后第二有办学自主权，因为教育部还是有个规范的，他不能随便啊，规定你用马来文教数理，就只能用马来文数理，这个校长也没办法。对，和读中不同，要什么语言？这个是我们2大优势。可是如果在不尊重专业的情况下，这2大优势也未必发挥得出来的。所以中国有一句话叫“有一个好校长等于一个好学校”嘛，对不对？在马来西亚有一个好的董事会，才有一个好学校。好校长才能够找到好校长，是这样的。好，下一张，父母怎么要求？很现实的，可以列出来。我在我的经验里面，国民型中学一直排第一的，好的国民中学也会排第一的。再差一点呢，他会进精英班，能够进到精英班也会去的，进不去到读中。后面那个是没地方去了才考虑过。所以你们注意一下注册，会不会出现这种现象？注册了，交了费了，报名了，可到最后他来2天，过后又跑出去，为什么？因为也是政府的行政麻烦了，每次到最后关头还告诉你到哪间学校了，你七早八早告诉人家，人家也不付那么多钱的嘛，还没交注册费，跟我讲不会了，又跑过去，我那边注册费拿不回来。我也感谢政府了，不然那个注册费我赚不到。所以这个顺序很现实的，新上会不会这样子呢？中北马一定是这样子的啦。看一下，我看这个录取，我只能拿到这样的数据的。其实最准是拿注册的人数，注册人数表示我保个位吗？然后真正入读人数，那2个数字比较准啊。不过我只能拿到录取人数，是吧？可是你看下去，我也是觉得很低啊。我先读书的时候不是这样子的，可能我离开太久了。我问每个人讲正常啊，像我们讲每个正常啊，是这种现象。可是我是蛮接受的。好，所以当这个政府政策越来越开放，华小应该没问题，读中呢，然后统考承认了，你讲好事还是坏事？对好你的好处，就家长对你有信心哦，更愿意把孩子送来了，因为读中承认。坏处什么？就表示读中毕业的学生可以到政府的系统当老师，你承认了吗？就可以到政府系统当老师。你知道在国中里面当老师的薪水多少吗？你们去问啊，我不想讲，不讲的时候更伤心了。最重要的是什么？退休金。他退休后，我没记错啊，退休金是他最后1个月的50%，一次拿到他不能啊60%啊，哇！那你退休那一年是多少钱呢？不能讲，大概有4000块吧。没有3000啦，3500，每个月白拿1500哦，超过，哎呀，真的后悔，好像超过35岁就不能申请了的。你说我今天我忽然讲宣布可以，我有统考文凭，我赶快申请，我可以申请吗？好像不能了，超过35岁不能申请了。就是申请当政府的老师啊，他好像有个年龄限制的，好像35岁了，年轻人记得35岁了。所以很多东西啊，一开放啊是两面冲击的，好坏都有了。很多人只想到好，没有想到坏的。第二个，对国中这些情况，我觉得你们去想一想。到最后，我跟一些朋友谈的时候，我讲，我们读中最大优势就是校友，校友感情可能就是我们最大本钱。只有校友愿意啊，牺牲一点薪水，牺牲一点东西为学校服务的，只有校友，其他人很难有的。所以宽柔优势在这边，可是这个是要我们珍惜的地方。好，所以另外一个问题，这个就大家想一想啊，就国民型中学、国民中学、华裔子弟这些华裔弟弟。这个是更大的课题了。那么今天我也没有时间去展开讲。好，下一张。好，谢谢。